娱乐频道综合报道，艺人黄仲坤日前凭电影《范宝德》出席第20届台北电影奖，主演作品《风光》荣获3项大奖。电影主要探讨父子之间情感，黄仲坤谈到与父亲间的互动时，称自小时候与爸爸之间始终有距离，因为爸爸个性不苟言笑，让人难亲近，两人更是在同一个空间一整个下午不说话。对于爸爸结4次婚的想法，在身为人父后好像能慢慢了解。黄仲坤说道，男人就是容易会被欲望所操控，就像我自己也离过一次婚啊。根据联合报报道，黄仲坤在看住自己的爸爸离婚3次后，在结婚的看法，他觉得父亲一定是很孤独的，婚姻如果幸运的话，其实一次就好了。不过他始终感谢住爸爸，因为有他才能真实的检验自己。他说道，爸爸是我生命当中最重要的人。黄仲坤现与自己的两个儿子是父子也是兄弟关系，我们无话不谈。电影《范宝德》中黄仲坤饰演不同与以往较豪迈的角色，反而表现出更为敏感及细腻的感情。除了让外界耳目一新外，在北影首映后演技大获好评，黄仲坤笑说，只是演出中年后历尽沧桑的自己，并没有刻意去演。黄仲坤左与儿子黄远右日前一同出席台北电影奖。翻摄自黄仲坤脸书，黄仲坤主演电影《范宝德》，情感细腻，演技获好评。镜像提供。